哎呀，我的眼睛好闪呐、啊！没想到钻石也能这么闪啊！我记得很久以前有人说要买钻戒给我，结果结婚这么多年了也没有买给我。女婿啊，你真棒！没有。女儿啊，你要好好保管，这是我们家最有价值的宝贝儿了啊。你老爸什么时候也能学学我们女婿这么有办法？没有了。哎，快教一教我怎么办到的。好好，我也买个钻戒给他，小一点啊，小一点。好好好好，没问题没问题。平凡大众的不平凡选择，大众银行。